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我是茄子啊。今天脸上的这个妆容呢，是非常适合秋天的这么一个妆容，简单中又带了很多心思在里面啊。这个妆容是受到了 Pony 的启发，也就是说我在画这个妆的过程当中会加入 Pony 的那个 Instagram 上面的截图，当然跟她的妆容呈现有非常大的区别。我只是说，对于她的那个妆面，我有了启发，来就是画出了今天的这个妆容。那对于今天这个妆容感兴趣的朋友们呢，请继续看下去吧。好，那现在我的底妆已经完成了，我们先进入第一个部分，那就是大家可以看到 Pony 的这个妆。对，它其实没有特别深的颜色，我感觉就是用了几个非常浅的颜色，一直不停的晕染，出现了这个效果。加上它中间这个地方是浅色的，所以我感觉它做了一个 halo eye。那我今天不能说是100%能找到它的这个眼妆的颜色，但我就是找一些接近奶茶的颜色从我的盘子里，然后开始画这个妆。那底妆的话，我是没有擦 contour blush 和 highlight， 因为我想说。它的这个 blush 的话应该是那种横向的，所以我想说看着这个妆容的发展情况来决定我的这个blush 要怎么擦。那我们先拉近从眼妆开始吧。那首先我会用一个 MAC Pink Pot， 然后把我的眼的 eyelid 稍微 prime 一下子，因为这个妆容的话其实对眼睛的底色还是有一些要求的。如果你的眼皮的颜色太深的话，用这么浅的颜色在你的眼睛上面做妆容的话，其实很容易就是显现不出来颜色的饱和度。所以我们先用一个 Pink Pot 先把眼睛prime 一下，然后我会取这个我的 contour palette 的这个 contour color， 然后先这样闭起来，然后先画我的 eyelid， 先这样扫过来。要全部都扫，这个面积全部都扫。扫好之后，然后我会去这个橘朵的三色的中间这个颜色，然后继续加深这个 eye socket。然后上面的话，用最旁边的这个颜色。到现在都还没有用到眼影，我觉得这种妆容真的很适合用你自己的 contour palette 来画。好，为什么要把它画到这里？因为要跟接下来的鼻影做融合，所以把它画到这儿，这个地方留住。我们今天不从这里往下画鼻影，是从这里开始画鼻影。我会用三颗眼影盘的这个。比较奶红，就是奶茶色的这种颜色，然后取一个稍微细一点的这种 blending brush， 然后开始在这个地方加深。到现在目前为止，我都还没有碰底下的颜色啊，继续在这里加深。好。那现在呢，我会加一丢丢的绿色进去，因为它那个颜色是非常奶，然后这个盘子我用的是稍微有一点点黄，所以我会加一些绿色进去来中和。然后这个绿色的话就轻轻的扫进去，就是让你就是感觉不到有特别多绿色的痕迹在这边。好，然后我们再取手里的任何一个这种黄色的眼影，好，最后呢取任何一个眼影盘里的这种稍微这种深一点的棕深色，然后我们取一个这种扁一点的刷子，然后把它加深在眼尾，这个地方就还没有开始画嘛。因为今天这个妆容并没有说是非常刻意的要画出
深邃的眼尾，所以就是这样加深一点就好。好，那我们再取一个这种刷子，然后 取一个你盘子里面最浅的这个颜色，加深不加深的，就是放到中间的这个地方，制造一个 Halo Eye 的效果。 One more time。好，然后再取刚刚那种 blending brush， 再取一开始用的这个 contour color， 然后把这个地方再加深一点点。好，那这个颜色就大概完成了。我去把另外一只眼睛画上，然后我们接下来的步骤。OK， 那现在两个眼睛都已经完成了，我现在开始做下眼影的晕染。那下眼影的晕染的话，我会取一个稍微扁平的刷子，就取你的手边的任何一个这种黄棕色，然后大面积的刷在你的下眼影的地方，下眼影该有的位置。好 ，One second 这边。Pony 的这个地方它有做了一个就是亮晶晶的晕染，这个东西我们一会儿再做，我们先把眼线的画好。那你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眼线，你们看到它的这个眼线的话，是先用一个黑色的加深，然后上面是用一个棕色的做的晕染，所以我们今天取的眼线笔也是要有这样两个呈现。那我们首先用到的是这个黑色的眼线笔，那我先把黑色的眼线的部分画好，用一个眼睛给大家做一个示范，真的一定要非常非常的细。那好，现在眼线画出来了，我们接下来就是使用这个棕色的眼线笔。来做校正晕染。好，那眼线画完之后，我们取一个这种盘子里比较深的这种棕色和以这种 angle brush， 然后给眼线做一个 Pony 刚刚做出来那个效果。在上面做晕染，好，这眼线的下眼线的位置是用这个同样的手法。好，那我现在快速把另外一个眼睛画完，接下来我们会做面部的修容。那好，这右边的眼睛也画完了，现在眼睛的部位已经基本结束，因为我们的腮红是要这样打的，所以我们先把腮红画好。那今天腮红呢会取比较特殊啊，其实这是一个修容盘，它是一个 bronzer， 但是我会把它拿来做腮红，这个一定要少量多次啊，少量多次，不然的话会直接会花掉，然后你整个妆就完蛋了。这种横向画腮红的好处就是让你减龄，然后坏处的话可能让你的就是脸看起来稍微是有一丢丢就是宽的，所以一会儿修容真的很重要，就画在你的这个泪沟左右。其实今天的这个妆如果有稍微有一丢丢这个 freckle 的话，还其实挺好看的，说实话。然后跟你的这个太阳穴这周围的这个眼影稍微扫融合在一起。好，那现在是这个状态，然后我们去做修容。修容的话还是非常简单的，就是我们刚刚用的这个修容的盘子，然后呢
今天就不做 bronzer 了，因为这个面积很大了，所以你就用这个盘子直接上来修容。那修的话也是这个时候就不往下拉了啊，如果你往下拉的话，这个地方就会形成一个非常奇怪的三角，所以你就往里修，然后以打圈的形式通过颧骨这个位置往里修啊，就顺着这个往里修，千万不要往下拉，往下拉就会非常的恐怖。然后这个地方是要往下拉的，想让你的下巴变小，这就是诀窍。今天刷子是那种大的刷子，要注重，不注重非常精细的一条线啊，因为这个地方注重的就是比较随意的修。好，那修容这个地方完成之后呢，我们现在开始用我们手里的斜角刷开始给鼻子做一个鼻影。因为刚刚我们把眼影画到了这个位置，所以我们是从这个地方这两个地方开始往下勾勒你的鼻影。就是把这个空间给留出来，走一个这样比较斜的这种路线。好，眉骨的加深呢，我这回会取到雾面的，我不要用高光，因为我想整个脸的高光开始在某几个点，所以我会取这个盘子里的雾面。 I know 我很少用这个雾面，所以我会把它放在这个位置，好，稍微，来，我跟你说啊，稍微待在这里一点点。OK。我今天特别想用自然光，但是我觉得这个灯光还是特别不是特别足，所以 很抱歉，这个妆容的呈现不是特别好。好，那下面的话是修容，修容了，又修容了。下面你这脸大，就特别想要修容。下面的话我们是来撒高光，撒高光，我们来擦高光。这个高光的话我会选用这个 Artist Couture 的这个散粉状的高光，因为它特别就是闪亮，所以我们先会取一个高光刷，然后这个时候我不会有一个条哈，我只是把它擦在这个最高的这个部位，我也不这样擦了，我是这样擦，擦在颧骨的上方。然后这个上面剩了一点点，稍微扫在鼻头一丢丢啊，一丢丢，千万不要整个鼻子都扫了。那现在这些部分已经完成了，我们现在就开始做就是睫毛的部分。Pony 是有打这个是放假睫毛，但是我今天是不会擦假睫毛的，所以今天的话我会启用这个烫睫毛的这个机器来烫一下我的睫毛。那当然烫睫毛的话，你不能说是手什么都不惯直接把睫毛烫上，肯定你要加睫毛膏。那所以我们先把眉毛先把睫毛加翘，按理说其实你要在画眼线之前就把眉毛加翘，睫毛加翘，不然的话你的眼线会被这个睫毛夹给 ruin。 但是因为今天这个情况又稍微有点例外。好，那睫毛膏的部分我会使用这个 Kiko， 大家在我的视频当中看过这个 Kiko 很多次了。先把这个机器预热好了，好，继续。这就是为什么我平常不太喜欢画黑色眼线的原因，因为你这个需要的工程非常大。Tan Line 已经补起来了，那我们现在继续就是用这个烫睫毛的这种烫睫毛器。然后把睫毛烫卷一点，那现在是这种 push hold，
One more time. Push. Hold. 往下稍微压一下。是有差吗？有差一点吧。好，那最后的话，这个睫毛，这个大家看到烫一下还非常好。那现在我会取一整种慕斯状的这种眼影，然后首先是拿手先把它蘸出来一些，然后放在就是眼头这一丢丢的位置，然后往下扫一下。哎，先垫眼头一丢丢的位置。所有的 shimmer 的话，今天所有的 shimmer 都是画在下眼睛的部分。那最后这个妆容的最后一步，那肯定就是画口红了。那口红的话，今天我会用到两个颜色。那第一个呢就是这个 Lolita， 然后加上 Colourpop 的这个颜色，就是 Lolita 自己本身稍微有一点点黄，这个颜色稍微有一丢丢红，所以我用这两个颜色调和起来。那我先会用把这个颜色脏液体的涂在你的嘴上。我只涂了中间的位置，然后用这个唇笔，然后把它唇刷，然后把它晕开。唇峰的位置我会稍微把它画圆一点 ，like this， 就不会那么尖 ，you know。这个时候呢，用你的手把这个周围这个边界稍微涂一涂。那好，那现在比较红，然后我会加一层洛丽塔进去。洛丽塔的话会加在外缘啊。好，口红的部分结束了，我们就喷一下定妆喷雾，这个妆容就完成啦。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那喜欢我的朋友们呢，也不要忘记关注我的频道，点赞转发。如果有什么疑问和问题呢，也请在底下留言给我。那希望茄子做什么样的妆容啊，或者是做什么样的实测的朋友们呢，也记得在底下告诉我，我好就是收集大家的意见，然后开始做这个视频。我有收到一些朋友们发给我的讯息，说他想要让我做一个就是说眼妆的 step by step。今天这个视频里面有一些眼妆，但是可能对于一些新手朋友来说有很多的晕染，所以我会在接下来的几期视频当中会陆续的插入一些对于基本眼妆的教学。那希望就是朋友们也记得继续关注下去了。好了，那我们就下支视频再见了，我爱你们，拜拜。哇，在阳光底下有一些 sparkle， 真的好漂亮啊，从天上飞下来，这是从哪里来的 sparkle？